好，那个我们今天继续啊，继续那个学习这个5.2章啊，就是 leadership。5.2.2 communicating quality policy 啊，沟通这个质量方针啊。The intent of this subclause is to ensure that the quality policy is communicated, understood, and applied by persons in the organization so they are able to contribute to the effectiveness.Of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and that it is available to the relevant interested parties. 质量方针啊，要去沟通啊，要去沟通，能够确保能够被理解啊，包括被应用到啊，应用到这个组织里边，对这个质量管理体系啊，要有贡献，是吧？并且呢，它能够被相关的利益相关方啊所获取。就你质量关于质量的你什么承诺呀，或者什么怎么做的呀，对吧？有些利益相关方应该能够获得到啊，所以我们就要求这个质量方针啊，它要形成文件化的信息，就这个。让 organization should ensure that the quality policy is readily available and maintain it as documented information. In order to maintain a quality policy, the organization should review it periodically.To determine if it's still appropriate to the purpose of the organization, this could be done, for example, as part of the management review process. 组织应该确保质量方针能够易于获取并且作为文件化的信息保持所以责任要有些要求就作为文件化的信息的东西那就要求你必须弄出来。这个质量方针啊，一般我们也不认为它是一个什么企业的一些核心的机密啊，什么是吧？偷摸的，但一些企业的什么配方啊，什么这些我们认为的机密是吧？所以好多的企业会把这个质量方针啊，就弄你最早那批的做90后弄到墙上，现在好像也不怎么弄了，是吧？那两方面原因吧，一方面原因也说明这个大家这个90后以前过度的把它神化是吧？也不好。不是说有901你就啥都行了是吧？也不一定，因为901我个人认为就是一个类似于高中义务教育一样是吧？不是高中义务教育阶段，对吧？你没他了也没啥是吧？不能说没他没啥，就说你有他也说明不了啥。S901自己都说对吧？我只证明你能够有满足客户需求能力，所以说他不要神化他，尤其审核员不要神化他，你神化他就是神化你自己。对吧？你这啥水平自己不知道吗 ？The organization needs to ensure that the quality policy is clearly understood throughout the organization. This can be achieved by considering the requirements for awareness and communication by persons at different levels within the organization. 组织应该确保这个质量分针能够被这个组织内部的人员就是。清晰的了解是吧？这就是内部的沟通你要让大家知道你是到底想怎么干是吧？通过这个提升这个这个我们内部人员的这个对这个质量的意识这些东西是吧？at different levels 在不同的层级都要了解所以这段好像就是简单一些，但是说起来简单，做起来难，有些东西。说的简单的往往做起来非常非常的困难。The organization should make the quality policy available as appropriate to relevant interested parties such as external providers, partners, customers, and regulatory agencies. This can be done on request or by publishing the quality policy on a website. 所以你看它的 quality policy,publishing the quality policy on a website， 在网站上你把它 publishing 把它去发布，所以说质量方针也并非说，就像咱们说的也不是什么机密性，但是还是那句话，包括这段话也提到说，也需要让这个 external providers， 外部的工方知道你的质量方针是吧？知道你到底想怎么做。其实这个，因为咱们说就是一说方针的东西policy 都是一些大的。比较宏观的东西了是吧，包括 Mason 啦 Wilson 啦是吧，这些东西所以呢宏观的东西你让别人也知道无妨你比如说我就是要拯救地球要改变世界是吧，
对吧？你说了也没人信，是不是？反正你说呗。嗯，所以这段话也就这个意思吧。你把质量方针要去跟很多人沟通沟通。如果说全部的人，全世界人都信你的话了，对吧？哎，那你就做到位了，是不是？所以这个企业的质量方针也一样，你光制定出来啊，自己觉得挺好，是吧？哎，然后呢，员工也不相信啊，觉得你在吹牛，是不是？也就没啥意思了。所以你要不断的沟通，不断的沟通啊，让员工也相信你说的是可以实现的。就这个意思啊，我觉得这段话啊，5.3还挺多，咱们就放到明天吧，因为今天的时间看一下，今天时间也比较紧张啊，不想紧张的紧张兮兮的，还有10分钟可以考虑考虑，10分钟啊，那我接着往下学吧，是吧？5.3 organizational roles, responsibilities and authorities 啊，组织的作用呀。组织的角色呀、责任呀，还有他的一些，我们叫做权，哎 ，authority 翻译成啥好了 ？The intent of this subclause is for top management to assign the relevant roles in relation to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in order to ensure the effectiveness and the achievement.Intended results. Top management will need to establish specific responsibilities and authorities for the roles and ensure that persons of the organization understand and are aware of their assignments through effective communication activities. 啊，组织应该去分配这个权责力吧，就这么说，简单点，分配好让这个。大家都知道这干啥吧？就是 possibilities and authorities can be assigned to one or more persons. They should be able to make decisions and effective change to the area and or processes to which they have been assigned. It's essential to emphasize that oral authority can be delegated the overall responsibility and accountability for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remains with top management 啊，这段话说的意思就是，尽管说你这个组织把这个一些权责力啊分配下去，但是对质量管理体系来负责啊，最终负责的还是什么？还是的 top management 啊。所以咱们也说，员工犯了错，到底该不该罚，能不能罚，到底该罚谁，是不是？这是个问题啊。For ISO 9001:2015 5.3 bullets A to E responsibilities and authorities should be assigned for the following 啊，怎么去分配啊 ？Is ensuring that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conform to the requirements of ISO 9001 for specific roles such as internal auditor or for management review。A 就说你分配，就是比如说你这些责任啊分配给这个 internal auditor 和内审员啊，或者是分配给这个谁来做这个管理评审啊。B 啊，你说呢 that the processes are delivering their intended outputs, this action could be assigned to more than one person who would each have different responsibilities, such as monitoring the quality objectives.Determine if the process achieving their intended results or conducting internal audits. 这个就是说一些过程啊，你需要去监视啊、测量，你把这个相关的一些责任分给他们，是吧？这个意思啊。这是一段非常长的这种长句子啊。Determine if the process are achieving them or conducting. Reporting on the performance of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This reporting is typically carried out as part of the management review process. One person might be assigned responsibility for coordinating the reporting.With other persons being responsible for reporting on specific processes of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要去
有些人啊要去 reporting or performance of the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有些人要汇报这个质量管理体系的 performance，它的表现啊，它的绩效。Promoting a customer focus, this responsibility is typically assigned to the person who is responsible for communicating with customers and ensuring that any issues are resolved. This person is frequently part of the customer service on quality function，要去促进啊，要去促进 promoting 啊，不断的推广这个一个 customer focus。所以这一段话，这个 A B C D 啊，我感觉就是要把这个人员去进行分配呗，有的要去做内审啊，管理评审啊，有的要去汇报这个质量管理体系的绩效呀，是吧？有的要去促进这个customer focus，是吧？咱们看看 E 说的啥意思？Maintaining the integrity of the quality management when changes are made, such as the implementation of a new enterprise resource planning system, the decision to outsource the design and development process grows due to new market opportunities, restructuring the organizations, emerging on acquisition. This responsibility is typically assigned to the person who are responsible for ensuring that the overall quality management system is maintained and who have the ability to ensure that changes are not planned without considering their potential impact。一说的就是要去保持啊，maintaining the integrity 啊，integrity 保持这个管理体系的完整性啊。当这个就发生一些变化，比如说这个一些外包呀，一些你看设计啊，design and development process 啊，把这个设计开发过程把它外包了。Grows due to a new market opportunities 啊，一些这个新市场的机会啊什么，所以那个 E 就整个其实 A B C D 啊，我觉得就是要把一些事情啊都去分配给相关的人员是吧？包括 E 说的就是当组织发生一些变化之后啊，谁来做这个事情是吧？有些人要去对这个事情负责。In some organizations, there could be a limited number of persons with the requirement competence available to carry out the tasks required. It could be useful to plan for sharing roles and responsibilities. Such plans are valuable during holidays when managers are away from the facility or in cases of accident or illness. 这段话说的意思是啥嘞？有些组织啊，就是对这些这个要求啊，就是把这些职责啊分配给了一些，就是有个 limited number 啊，就是一些数量比较少的人。但是呢，假如说他建议你啊，尽量去搞一些这个备份的计划啊，就是万一说。这假期呀，或者说这个管理者呀，他离开这个不在场啊，或者生病啦什么，或者一些意外的事情，要有人去也把这个事情去要有个备案，就是咱们说其实要有个就是人员上有一个这个备份啊，应急方面的东西。Top management should determine how to communicate the relevant roles, responsibilities, and authorities. This could be through the use of relevant documented information, example, job descriptions, work instructions, duties statements, organization charts, menus, procedures. 其实这段话就说的挺好，就说明我们在审核的时候呀，怎么来去审核这个五点几啊，就是这个权责力的分配啊，就是可以看看他的有没有这个。job description 呀，或者有没有 work instruction 呀，或者有 duty statements，
organizational charts, menus, procedures, 是吧？它有没有这个手册呀、程序文件呀、作业指导书呀，是吧？有没有一些这个工作岗位描述呀，是吧？组织流程图呀，是不是？不是组织流程是吧？组织架构图啊 ，organization charts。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对最后这段啊，对我们审核啊，还是有一些这个实践上的一些指导意义，是吧？啊，让我们怎么去审核？所以这段也不是说没啥吧，就是指导我们在审核是怎么审核，是吧？你比如他至少有个，就我们也一般的话做管理手册也做一个组织架构图啊，也说明这个企业在这个责任上呀去进行分配，是吧？但是我们往往只是一个表象的一些描述啊，就是很难去真正的把这个责任去真正的落实到人啊，或者分配到人啊。其实这个是我觉得作为我们审核员啊，或者作为企业啊，应该去着力去做的事情啊。这个一步步来吧。明天吧，明天我们去学一学这个 planning 啊，第六章 planning 第六章计划开始做计划。前面就类似于就是它有些东西啊也不是那么特别死的啊，不是说一定是哪个是 PDCA 啊什么的怎么的。大家大概知道这个印象，你看其实前面第五章就是讲一些就是一些基础性的东西，你看第七章它 support 它也有个 resources 是吧，一些资源这边有general 啊，还有就是 people 呀、infrastructure 啊这些东西，对吧，也是关于人呀、什么的。但这个第五章更多指的是强调一个领导作用啊，就是整个 top management 啊应该去怎么去做，是吧？他还是比较有逻辑的，是吧？如果这个 top management 啊，他也不上心啊，所以说咱们没法干。好吧，大概就这个情况啊，大概这个情况。招生还在持续进行啊，如果你对历史考五科感兴趣的话，你可以联系我。啊，那个好久也没有更新这个招生的这个视频了，所以那个今天也做一下更新，因为我记得从上回考试出了成绩之后，我也没有时间更新啊。今天正好有点时间跟大家去聊一聊我们这个课程嘛。我们的课程啊经历了大概是3次4次吧。4次这样的改版啊，或者说改进，所以我们课程是不断的在 PDCA 循环啊，不断的在这个风险管理的基础上啊，不断的在这个过程管控的这个基础上，我们不断的在发展，不断进步啊。我也说啊，这个课程目前发展到现在啊，就是当然这次考试我们应该用的是第四代啊，第四代的课程体系，但是我计划从那个下次啊，就12月份考试这次啊，就把它全面的再转移到这个第五代的一个课程平台上。当然这并不是说一个素质的改变啊，这不是啊，如果这样的话那就太简单了，那我就8、9、10、11、12的就像小学生读书一样读就完了嘛，是吧？不是这样的。我们第五代的课程啊是这样的，我再给大家去回顾一下第一代到第五代的升级的过程啊。第一代的课程啊，就是现在大家就是这些老师都在用的课程啊，就像教小学生一样，是吧？我给大家过一下标准，是吧？再拎一些这个题出来，再给你讲，反正讲的也不会，听的也不明白，反正糊弄就过了，是吧？时间就是这样啊，这第一代的课程。那么第二代的课程就是我们最早用的方法，就是把管理体系的一些思维思想。我们把它应用到了这个课程中去啊，把管理体系里最重要的过程思维的一些管控的一些方法用到了这个课程的这个整个的进度中去啊，当然效果也非常好。那么第三代的课程啊，我们其实就是把项目管理啊，因为在做第二代的课程时候啊，我就提出了说要一次过五科啊，一次过五科这样的一个说法啊，包括我们课程也是这样的目标。那么第二代的课程啊，还没有特别明确的提出说我们要非常高效的过啊，我们当时只是提出我们要过啊，要过。但是在第三代的课程里边，我们就非常明确的提出我们要高效啊，要速度快啊，效率高，对吧？要花的复习时间短。所以我们就把这个项目管理的一些思维一些方法啊，就又引入到了我们这个课程中去啊，这是第三代的课程。那么从这次考试，我们全面的用第四代的课程啊。所谓第四代课程，就是我们把课程，因为我们现在只招收一次考五科的学员啊，所以相当于我们就把这个五科的学习内容啊，五科的知识啊，把它融合在一个课里讲，是吧？啊，就这比如说这一个小时，可能我在讲这个
合格评定的时候，我又把一些标准的一些思想啊，把一些管理体系的思想，把一些审核的事情啊都讲进来了。这样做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五科其实有好多相通的地方啊，包括考试的题目都有好多相似的地方，或者说在这个科目里考，在别的科目也考啊，所以这样的作用最大的好处就是课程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帮你更大的节约时间嘛，你没有必要说重复的东西，没有必要就重复来重复去了，是吧？重点的东西我们就多去强调，是吧？就是概念。所以这次考试我们就在2024年8月份这次考试我们全面的在这个第四代的平台上去运行这个课程。那么为什么现在我们叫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其实我的计划是在下次嘛，12月份的课程里，我们再把一些可持续的一些思想啊，因为我也在不断的学习。如果你发现一个老师他没什么新东西，是吧？就是每回还是这点玩意儿啊，就不用跟他学了，是吧？因为肯定落后了嘛。所谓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啊，就是在我的理解，就是确实我也发现，就是包括我们的学员也有，包括大多数的现在在从业的审核，因为我现在在做审核员嘛，啊，好多人就是考过了考试，做了审核员，基本就躺平了，也缺乏这种学习的动力，或者说，再继续前进的这样的想法，所以我们采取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更多是要在这个过程中啊，就带领大家或者和大家一起。把我们的职业生涯，把我们的整个的审核员的这个道路啊，让它越走越宽啊。因为有些人也说啊，我考过了试，好像还是找不到机构，怎么样是吧？就是充满了悲观啊。当然，我不是说这种悲观不正常，因为每个人总会遇到这样那样的事情，在人生的某个阶段是吧？这是正常的，我们要理解。每个人不可能谁都是一路高歌是吧？一帆风顺，那不可能有这样的。事实上也不可能存在这样的事情啊，所以总会在人生的某些阶段遇到挫折，遇到一些挫败感是吧？但是我们遇到挫折、遇到挫败感，不是说停滞不前，也不是怨天尤人是吧？也不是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啊。当然有些问题确实是别人造成的是吧？但是解决问题还是靠我们自己，因为别人没有义务，也没有，有的是没有义务，有的是没有能力，有的是没有想法，有的故意不帮你解决，是不是？啊，想看你笑话啊，什么样的人都有啊，当然也有做好人，但好人不正常是吧？我认为这个世界上就不应该存在好人是吧？因为好人的付出他要有回报是吧？他没有回报有什么意义是吧？啊，就这个道理啊。所以我们第五代的课程，会把这个可持续的这种思维思想就把它给贯穿进去。当然这是我们因为在要去用第四代的平台再去运行这个课程。但是我们也会把这些可持续的一些思想啊，慢慢融到我们课程啊，有新东西我们就拿来就用嘛，你也不一定非要去等到下一代课程就完全再去切换是吧？我们一点点先把思想渗透进来，所以这也是我做这个第五代课程这样的一个想法啊，大概就是这个思路啊。所以还是那句话，我认为说只要说首先你要有个想法，只要这个想法你非常的高远，其他的事情都是比较简单啊。如果你只是讲的啊，我这次考个一科两科是吧就行了。或者我这次考个三科四科就行了，或者我这次过五科就行了，或者我这次快速过五科就行了。这样的话，你永远是走在别人的后头，走在别人后头就意味着被淘汰，就意味着落后啊，落后就意味着挨打，就这么简单的道理啊。这个社会就这么残酷，或者这就是社会的本质嘛，也谈不上残酷，优胜劣汰嘛，是吧？我们学过达尔文的进化论嘛，那不符合这个不满足这个社会所要求的这些需求就被淘汰嘛，很正常啊。大家也一样，我也一样，对吧？所以我们课程要不断的去改进，不断的去提升，不断把一些最新的思维思想可以用到我们课程中去啊，就是这样的道理。还是这句话吧，就是成年人我也知道啊，没有办法去教育，只能去选择啊，所以我们是选择一些志同道合的学员，是吧？我们一起前进啊，就这个道理。我们只招收啊，因为从第四从这次考试啊，从这个2024年第二次考试，我们只招收了。一次考五科的学员，所以如果说有一次想要过五科这样的想法啊，那你就报名我们的课程啊。如果你只是考一科两科，那就不要来找我啊。我们没有单科的课程，毕竟我们课程只有在线的课程啊。当然在线课程只有录播回放，但是我们不卖录像，就这个道理，好吧？